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要介绍的游戏叫做《七个小矮人》。那它是一款属于剧情走向的故事，就是我们要来扮演里面的白雪公主，然后我们就要来跟里面七个小矮人来互动。那这游戏啊，就是它有多达十多种不同的结局哟，就是会看你要看你怎么玩，它就会导向不同的结局。然后这是一开始的画面，这边有他们的故事的一个过程解说了这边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攻略提示，就可以看一下。那故事的大概就是白雪公主她掉到了一个很像童话般的世界，然后就跟小矮人就是收留她，然后他们就开始一连串的故事发展。这个要等一下广告。好，那这边右下角你可以看到有这个片外篇，你点进去的话呢，就是有关于这七个小矮人的各自的故事。那因为点进去就是要等故事跑完才可以回到这边，所以我就先不点进去，就交给玩家你们自己点进去咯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插画鉴赏，就是会有故事一些的那个图片会显示在这边。好，我们就点开始游戏。那它游戏有时候会有广告跑出来，会不小心点到。好，这是第一天，就是开始故事就开始发展了。那这下面都会有对话，只要用手指点下去，它就会继续跑。那假如说你不想要等这么久，你可以长按，它就会快速的跳过。那这游戏几乎都是在对话，几乎都是在跟游戏里面的人对话，然后有时候就会要你需要你这样子选择，就是要怎么跟他们互动，就选择。对，一样也是跳过，长按的话就可以快速的跳过。当然就是要还是要看稍微看一下会比较知道故事的发展。好，那右下角的菜单我们点进来看，这边的话呢它有存档的功能，可以按保存就可以储存目前的进度，你可以看你要覆盖之前还是说你要存在空白的地方都可以。再来呢也可以就读取，就是把你存的档案叫出来，你就可以直接点一个，它就会直接回到，直接进到你存档的地方。好，那游戏像，等一下哦，先等它到后面。好，这游戏几乎都是在对话，然后我们就会需要选择要怎么样来互动。跟里面人物互动，那你的选择会依你的选择，然后故事就会导向不同的结局。觉得这是这个游戏很吸引人的地方，它就是有多达十多种不同的结局哦，就是要看你怎么选择，看你怎么玩，那都是常常会需要来选择怎么互动。这个游戏玩起来的就是这样，玩起来就是这样，就几乎都是在对话，然后走一个故事性的发展。好，然后呢，这边还有一个回放，就是说这个 part 的对话，它会直接用文字的方式显示在这边。假如说你不知道现在发生了什么事，你就可以从这边来了解一下。好。那自动的话，就是它会自己，你按的话就自己挑下一个，但是有时候按它会没有反应，所以就可能要请玩家们自己再研究一下。好，
然后大概就是这样子。这个是我之前存的，这个的话就是关于番外篇，篇外篇，就是我们可以点进去就可以看到小矮人的故事，关于小矮人的故事。这个就请玩家们们再点进去自己再看一下咯。好，那就请有兴趣的玩家，你们就赶快来下载来玩玩看吧。那介绍到这边咯，拜拜。